还是祝大家平安。平安。啊，感谢上帝，有咱有这个老咱的活命，有咱有这个稳定甲福气，遮来三甲来敬拜甲服侍。啊，这无简单啦！咱今日是青年主义，咱每一年无一个有这青年，再去看到咱一个报道啦吼，一个布道团队，一个小小一个雏形。咱毋知有看见啊无？牧师爱讲。牧师来讲，咱的教会我定来爱讲，有你是属于万民教的，你就要了解，看咱的青年有这是一青年家参加来服侍，充满着迄种的，迄种的热情啦吼。总是牧师来讲，咱的青年每一礼拜是拜五拜六收人，拜五拜六来训练。咱敢知影？迄训练的过程是礼拜日。只有礼拜日连接，安尼拼拼凑凑，无想我今仔日牧师定咧讲，今仔日规个拢出来，斗规个拢出来。你敢知影？这背后是下完一个政治感觉。昨日我嘛足感动，智慧，牧师定咧讲，你有迄个心，牧师咧甲伊讲，你只要有迄个心，你只要有迄个心，伊讲伊要来了，爱才要去做啥物？牧师来讲，上帝看人的内心，所以牧师定咧强调，你的心最要紧。牧师定咧强调，你的心最要紧。你的心，所以昨日我嘛足感动，阮后生迄是我写咯。伊迄祈祷迄个是我甲写，迄是伊家己想的，家己安尼做。我有想到伊这里，我甲讲一个原则，伊就用圣经上帝的语祈祷，而且是一个足圆满的祈祷。咱昨日像安尼青年有大家做伙唱，还有小提琴培文，还有再甲这青年有我培文的妈妈呢，伊嘛是青年有妈妈常务伫这中间有你看我构成一个整个那个整个那个敬拜那个整个你看这内底青年够妈妈够小朋友够真好，我是要甲你讲，这是北京教会找，我现在甲你讲，北京教会找，所以你就要晓珍惜，你就要想上帝这么疼咱，咱要互咱的教会更较啦。进步更较忠进，你伫主的内底啊啦。牧师对甲伊真足感动，这实在是一个足圆满的敬拜甲服侍。我就当做了，我就讲因好啦因为因徛喺南北安尼站看来阮的教会生咱的教会生真是辛苦大家要做这个敬拜。感觉气氛嘛足好有青年你去北京教会，我想嘛看无这真正较是智慧啦不管怎，我这嘛是圣元会后来的圣元，我真熬学了咱迄个歌声我足水甲因爸爸妈妈共款，过来迄个咱牧师今仔嘛看到边个青年伫咱中间景儿嘛是迄个还佫有迄个义务比如出来讲，咱的青年如果咱地下你看，你甲袂新鲜，甲因无，有一空我要甲伊讲，每天训练你要学了上。那牧师想来讲，我最近我介绍一本书，我较经过咱的心。这本就是叫做《天堂记忆》，天堂记忆。这个人是安怎？这个人是伊这个2008年，伊伫咧。叫做伊本亚历山大医师伊是一个医师，伊咧患一种的足罕见的病，只有伫即个医学文献的中间，医学的文献中间，迄个细菌性的脑膜炎，不能干细菌性的脑膜炎，我伫迄个查经的中间，我有甲因介绍查经有啦，伫短几小时陷入昏迷，然后断层扫描。也大脑皮质受到严重的损伤，大脑皮质这是医学上咱有人咱讲足简单，你听有无？
你所谓大脑皮质受伤，这是医学上的问题啊。啊，你讲迄个细菌那个侵蚀整个迄个大脑，照你讲的这个人应该是，然后起来是安怎半身不遂。我就是袂讲话，袂迄种叫，哦，拢是，伊的功能啊，伊的大脑功能已经完全关闭。就是讲有机会苏醒，啊，伊一世人也袂当可能会当讲话甲写。本身，伊本身就是一个健康，即个人理想，伊的基本者。我是讲，咱若有机会，会当起码来看。啊，基本者伊本身是一个，哦，就是讲伊是一个医师，神经，哦，专门咧共开脑啊神经的医师。啊，伊伫咧7天了，正当这医生咧看医本，哦，伊本身这个某爱有心理准备的时，不然敢目睭开。只不过，伊无搁再是过去迄个笃信科学，就是讲相信科学。哦，因为相信科学靠理性的人，伊拢无相信种。伊讲什么现象拢有幻觉，哦幻觉，哦啊，比如伊认定迄个平时经验只是大脑幻想去带迄个脑幻想的无形论者，伊本来是一个安尼。你看我医生哦。你开刀的医生啊，是讲啥？大部分拢是安尼，伊无相信什么上帝，因只有对科学的角度去看，啊大脑无功能，啊，拢是产生一寡幻觉吼。啊，伊嘛看见天堂，为分袂迄7天哦，伊毋是干那看见天堂的景象，伊佫亲身去感受着造物主的存在，以及拄着一名即个女子。就是迄个伊本身从来毋捌看过，佮毋知影伊存在的亲人，就是讲伊毋捌做，就是讲毋捌看过伊的亲人，竟然伫迄个所在伊看，即本册就是真好的一本册吼。啊，我介绍我咱大家。啊，牧师咧讲即本册，啊，佮甲咱讲，伊就讲，咱今咱所有人，若我是以来，咱有较济人。咱逐个咧无闲生活，哦，我拜三要祈祷的，真正有当时对咱的心灵哦，你想，啊，佫有遮济人啊未了解，听着你听我啊，佫未明白，啊，无去探上天知，天堂是真是实在在，什么人会当入去？我所常咧讲，人若无亲像囡仔，啊，就当入去。牧师来讲，教会甲你讲，一直甲你讲，你来单纯，用真单纯的心，茫想这，茫去，不要想讲咱本身有照上的旨意甲价值，咱就尽咱的本分，较要去讲，爱去想，爱去思考。当今日青年主义，牧师特别用一个咱做伙来做下，我牧师讲，咱就有一个报道团，咱就有一个传录音，所以牧师定来讲，咱做基督徒人，迄个目的是。望上帝互你留你的活命，讲实在啦，这种的你话7天内底哦，你照你讲的，伊醒个袂讲话也袂写伊袂什么，咱变做植物人，拢是上帝可以，了无？所以什么在人所为为，圣经讲啦，在上帝凡事中。所以你对上帝有信心，所以咱做父母的人，还是讲咱你信用这个信的时候，牧师定无甲你讲。我甲你讲，我就知影你是信，其实我唔免记，我就知影你咧创啥，因为我是专业嘛，牧师是专业，伫上帝的领域内底，我定不是咧接触，也不是甲人咧讲话，也不是伫教会无相像的形态，牧师拢知影，我拢知影你咧讲啥，你咧想啥物，因为我看你的人甲你讲话，我就知影，所以唔茫袂记，牧师我上帝有一个印象，总太太。哦，你咧做什么代志？你咧做什么牧师足清楚。牧师的意啊是爱你个倒转来，真正伫主的内底行伫道路的顶面。嘛，咱有一天拢会当啊，变天堂底下三住。牧师要甲你讲，嘛有一天恁拢会当伫天堂底下三住。毋是看你有一天你毋是伫天堂的所在，伫迄个家己切记有无？哀哭有无？圣经启示录你现个看卖。也家己切去，有无？所以圣经所讲的启示的牧师要甲你讲，是实实在在的讲。
只是讲咱这个作者吼，本身伊咧写一本册，伊毋是讲一个写信件，是咧讲伊的专业，透过伊的专业来咧讲。只是讲，当伊知影伊是伊也像是一个足出名的人，对不对？伊写是咧，会使讲大脑控制整个人的但是伊讲啊啦，当伊看到这个宇宙的时，上帝甲讲宇宙毋是干那一个，宇宙是充满着真正无限，所以当伊知影这个代志，伊足参与，所以人毋是知影讲算什么，咱算什么。对来讲，上帝今日要互你安怎，你就爱说足清楚。所以你就爱一直爱行伫上帝道路的顶面。我们搁再讲，这本册介绍咱大家，咱若有机会有时间以后，当去册店嘛。所以可能册店拢有咧卖一般到位这基地用的，即圣经的教训。你若无来加紧，有人你都未了解讲，圣经内底咧讲究，有当遮你真个圣经上的维护，你可能到底咧内底。啊，无水是教导的一个吼，教导咱修正咱。你有哪过去你所知影，你所认为，甲你小可修正，这是无水的职责，无水的职责。所以，现在无水都讲，咱做伙来做工吼。拄则咱青年路，拄则大家做伙来，来报道上届来做伙来做什么手工啊吼。电视台有过去叫做大家一起来无吼，做伙来咧游戏喎，抢答案来领奖，今日牧师邀请咱做伙来做工，为了上帝，为了教会做工，为了圣经，你看你的时代吼，你也看到这时代，看到耶路撒冷城破坏掉，你的圣殿拢我荒废，伊就去邀请耶稣到做伙来祈祷，互伊个城恢复迄个旧观，复兴迄个圣殿。恢复迄个敬拜，互迄个宗教愈来愈改革迄个社会，伊拢平安淡淡，伊等于是年的迄个时代是安尼，你看着规个拢城墙外拢用破坏，圣殿拢足光亮，无人去咧敬拜，所以就只啊做一人只啊做伙改正起，在5甲20章第1节到第7节，从你马太第9章37节记载，虽然说需要较侪人来做工，而且指出爱要收的财物，要收的这个修行的财，做工的人啊，少，所以爱找工人出去收伊的这修行，正道的这物件。照路加的记载，要说是70个人，这70个人。比12个数大啦，加出10倍多。这个数目犹太人用来为一种的信奉，一种的上顶的一个数目。你若看民数民数记就9、16、17到17，当时摩西选出70个人啦，来帮助伊领导这以色列人犹太人上悬的议会参议员的数目也是安70。所以你可能讲70是代表是经手，咱一个把7加5个7，这7，或者是代表是经手，代表耶稣的一个帮手。所以这群的人，这群的人就是最刚的人。即讲人主持人讲有处理大家做伙来，咱若用一句话有用意套用这教会中间的处理。来讲，做对工是咧讲有定法，只是不能。为着做对工，有人安尼，有人讲为人安尼，当然，因为伊咧查囡就不甲牧师嘛讲，咱这信仰的结果，讲咱是教会处理的，咱你教会为人有迄种的会晓教导你知影，但是都讲袂出来，哇！温顺无相像，有的会安尼，有的安尼，有的教导，有的有这个，什么有这什么，所以每项的拢无相像。但是做工，这毋是讲无相，是不分。出来讲，咱伫教会内底，当然有咱牧者甲牧师咧做什么代志，关注咱做什么代志，是种比较差。我讲咱这在讲。
然后牧师来分配你做什么代志，旁边做。你会当团队生活，不要去适应，不要去大家做伙伫团队生活，无小像个为政府啊，无小像个想法较好啊，不要对啦。就是从你应该你去结果子，去服务人群，你就想法，你要看到建立啦，就像个个性个啦，要进入财路中间，这个眼所谈无，讲要进入财路中间。你要想看嘛，你种的相同，你种的，你是无简单的。所以你但是为咗就司机上帝经转的目的条，但是司机上帝经转的目的，所以我人家讲个啦，咱是甲上帝，所以上帝不问你甲伊同工，出来甲你讲，你讲，如果你说这个要求，你主要是好嘛，拿对，咱伫宗教上。然后有一款代志，有想，本来牧师来讲，到底上帝留你话，这个确实是爱你甲伊同工做工，为着做好做好的工，这足要紧。所以你的心思意念就爱定定去想，是吧？我会当做啥？有人你来我教会有一下敬拜上帝，你就爱想安尼啦，人伊想讲。就当做啊，大家想讲要共安怎啊啦，讲看这个代志，看袂啥时间啊，是安尼啦，我跟你讲。你来到教会，假如你看这个代志袂时间，答案代志嘛，无迄完全的后可能互你时间，有无？然后你之后伊啊菜市仔，我感觉菜市仔就无拄好，早我叫我做下袂人，感觉讲迄菜市仔嘛，我菜市仔嘛无拄好，而家感觉阿姨我头了我好啦，要紧。现在咱来到教会，咱来到教会以后，就，这样你会当不老外的话，我是讲来讲感谢上老咱不要说，你会当，我有话咩中间，我会当，安尼足够，咱来到上帝面前安尼，所以无说讲你若有这个要求，我是可买，后是叫咱大家来做工的必要。那上帝创造人唔是，一我创这个可能啊，海地路所在，人的本质是啥啦？正直甲看故事。创这个2055有啊，10条的界，这个第4界，反正第6个需要做一切工，做一切工。当第7条中间过了嘛，强调你亲手做工，甚至强调。甚至强调讲啊啦，讲老人唔肯做工，比较讲，这是比较好这个产品的。但咱面对着，咱生活这些食啦、穿啦、大行，这需要，因为比较咱要去做工，咱讲这大工大咱怎样？这个我都矛盾，因为做工容易去，但是咱生活就比较需要。当然，这种的工作是指世界的需要。另外，咱对那需要，最强，就按4周到4站，咱若有机会哦，我都今日哦，圣经的咱若有机会哦，你啊圣经内底哦，小可海点哦，小可海点。啊，这个另外创这个，有啊。爱咱去管理，当然啦，做伙来看，牧师就来讲吼，爱面对创世纪，咱大家来面对圣经啦。创世纪，第4章，我最近去这2章、第4章，我直接去创世纪中去想一下，就是牧师就来甲伊讲，该阮甲阿伯这个事情，人类的第一个凶杀，但是该阮甲阿伯这创世第4章来，你对这个后边有讲该阮是咧做什么，阿伯是咧做什么，一个市场的一个政治，一个对牧羊的，一个是政治，第3站讲该阮是第2个出产来做，这个公务来开路后，我有第3站、第4站，
阿伯也将伊个羊群的中间头生的甲羊的迄个自由献上耶和华，献上啊，上帝看中了阿伯甲伊个讲，这个所在是咩差别？他们两个比例你注意，这圣经学者讲，讲咧献祭，这个献祭是敬拜，敬拜是啊，你敬拜上帝袂使人参敬拜。毋通乌白敬拜，是大家咧侍奉的敬拜拢对。啊，讲你要注意啊看，伊这个所在阿伯啥人互上帝看到？伊迄种羊群的中间后生的甲羊的质量，咱遮是当时的以色列人的背景，羊群的中间后生的是上界赞的，有无？这就是伊的心啦，有无？这个该问可能就是讲，伊是正产的。啊，该阮圣经条无记载讲该阮是迄个正产的，什么上界安怎有无？敢若讲是第二年的出产，头开的出产。啊，意思讲头开的出产清清彩彩，有无？出产什么清彩体？但是你注意看后边是后生的甲羊的自由，所以伫个以色列百姓中间是上界赞美、上界宝贵啊啦，互相。叫你甲人传关系，所以讲，上帝看重该阮无看重，看重阿伯无看重该，为什么？但是注意要看，你认识佢啊，该阮而家就变成哦，是不是哦？东西，上帝该阮讲啦，你为什么想？你为什么变面呢？你若行得好，岂不蒙冤啊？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不在你。啊，是啊，讲你爱等，你爱去等，你袂使无等。意思讲你爱将这报销去甲安尼济人讲，啊，佫有济人去，你行目看田务啊，佫有这么济人，这样子，咱佫有啥物所在？咱佫咧卖生意，咱佫有啥物计较？对不对？咱你行目看这个田，这么济，爱佫就爱你去传录音机。当去修行的，有无？有无？这个这啊，足侪人啊无听道理呢，啊无明白上帝，所以咱就爱意，咱就爱转移你个你的心思意念转来到要为主来传落去，有无？上帝好靠因，上帝透放你，互你靠因的时候，爱去做啥物？传福音，传上帝讲嘛。上帝啊！你去做较济工嘛，你免去受其他迄个其他的人替你做，替你用好好势，你拢免去管。啊，其实啊是技术的，我拢教，这办技术办这我啊，你免烦恼这种交代我，我属于专业种，专业种。啊，有咱头一届做就你唔知嘛，对不对？所以某处来讲，你免烦恼这种交代我。什么代志甲你讲好无吼？啊，什么代志用交代我，你拢唔免烦恼，你专心。哦，好啊，了你家己，咱来专心做家己代志。你就爱心思意念爱去想这个代志，你就一工拢要做，拢要改变，拢要小心。只有做最工，就对啊啦，有空。所以你若想要带迄个成果去继续安尼，也较紧来做工。你必须要做工，你绝对唔通提示，也无可能，也无可能。咱即马看 K 市哦，咱三个来看 K 市市场来。K 市伫什么所在？啊，市场圣经啊，最后一本有人，我有人看有人毋知影 K 市场是做来。K 市场是伫个市场圣经最后一本是14章30，14、30，上帝安尼讲，我听见对天顶有声音讲，所以是对汉文直接翻过来吼，有声音讲，你就爱甲写，你等以后伫主内底来死的人无去，圣经讲是因煞了家己的劳苦，做工的效果安怎？做工的效果也得着因。
做工的效果对应呢？你一工你有啥物做工的效果？你毋知带啥物，是不是？真直规心思拢咧切到遐有袂无啊？你带即种的去上帝啊拍你啊，即歹过平凡的路啊，甲一个你拍位地个其他你就害啊。所以来讲，你的心一定爱集中的做工，所以你我如果你来到做的面前讲，做啊，我会当做啥？所以你是要比较跟我直接做，现在你要问什么工我会当？比如交代、插位、搬桌啊，好啊，餐桌椅啦，整理餐桌啦，食饭吧，大家都会整理录影好啊，录影，逐礼拜咧录影，发传单，拢带传到咧做。比如咱日教的内底，插位拢黄掉落咧做，逐礼拜拢黄掉。我是咧烦恼啦，就讲插位，无数人家，咱遮日教的插位吼，插位拢有一个人咧。拢有轮流咧插位，因拢足意爱来插位。我看到我伫咧南部咧公会中间，你拢礼拜二时啊，对烟空来到台南市，坐家庭的插好，再家庭的来到台南市，才来插。我跟你讲，我的同学太太，伊分一个囡仔，伊无生哦，未生哦。拜托我去甲迄个李信请一个囡仔，后来家己生一个囝，上帝互伊一个囝，伊未生哦。我要甲你讲，足侪信仰底，我伫咧牧会中间，足侪看着足侪上帝咧做工的信仰，你无上帝。所以甲你讲，你有当遐袂当来到教会，你有当遐你会当甲上帝讲，主啊，求你帮。我靠时间来敬拜菩萨，主求你帮助我，花几这时间，我靠时间来敬拜菩萨，你为着主你来做工。我要甲你讲，上帝太，你拢可能你拢无咧想这个，有当你就爱求上帝帮助你，互你靠时间来修该靠时间来听主的教示。我会讲，主的教示重要紧，你袂当明白别人，你袂当了解别人，明白别人你。要去教就罢，要去传福音，所以互你靠时间来精神来为主来做工。所以咱去教会有这个代志，讲啊，我要做啥物？有啊，足个通好做，只要你肯，你就会当做。很少，有咧想较难听，有一个咧修理较难听，无叔甲伊讲，每一礼拜就提咧大气筒来就做吧。这就是为做做工。简单咱来讲，我无啥物工通好做，所以要甲咱讲啊，举目望天。所以牧师有咧描述我，你敢若看着？你咱四周也佫这么济也无听道理，你看你就知影要修的迄个叫足济啊，有无？表示讲这么济啊，佫足济人啊袂明白上帝，咱要安怎拼命对伊传落去？所以我捌拢咧食做就为做做工的人，第二做工的态度。后日你毋通只干伫眼前侍奉。你看《哥罗西书》第3章20-20，有无？你听《哥罗西书》第3章20-20，你看哥罗西人讲啥物？你毋茫啊伫咧眼前望手前，这是做工的态度。保罗特别去讽刺这眼前侍奉这做工的这态度啊，伫咧面头前做了，这是唔好唔好的态度。这种的感情侍奉的态度是无诚信。关掉，然后阳奉阴违，这种做法，那这样，伊个感情的侍奉是被主教规范去做，只有伫咧感动人的眼光，你才有法去做。伊讲为了求人知影伊个心，才做。要互人知影，才来去做，上心啦。另外一种眼见的意思是讲，伊表达讲看会到，伫咧看会到所以伊才做，有人看会到伊才做。比如你做代志，你敢若顾表面的讲，外面好看，内面乱七八糟，迄个目的是敢若互人欢喜，有着人来做。圣经嘛有甲咱讲，你是较惊上帝啊，是较惊。你敢若要互人欢喜，你阁毋惊上帝？有爱真理，有更爱啦；有爱巫师啊，有更爱真理。将来你甲伊好朋友，你甲伊足马气，你
界足好的朋友，总是伊毋对就是毋对。你茫讲为了朋友放杀上帝，这是本末倒置。真理就是真理，你就爱为着真理，你毋对就是毋对，你伫真理的中间毋对，所以你袂使为着讨人喜欢，为人而做，是要为上帝来做。人袂记，你要有这种的精神呢。毋对就是毋对啊！你还阁若安尼无，咱就后摆拢问伊就好啊，敢是安尼？毋对就是毋对啊！你袂使讲你毋对，我咱睁一眼闭一眼加做无看，无个代志。我所以来讲，你要有迄种勇敢壮大的上帝爱你实实在在，实实在在，毋是干那互人欢喜。第二，你讲你干那讨人喜欢，你讲你讨人喜欢。共款伫个哥罗西书第3章是安怎？你事奉干那有咧要互人欢喜，这种动机出来就是错误。比如讲，今日查某囝咧读册是为着要互父母欢喜安尼嘛，也是为着你家己学问的基础。所以学生的成绩是为着老师，还是你家己？哥罗西书为着咱提出一个正确的工作来，所以咱应该以工作上诚实来敬畏主。人袂记，我你做啥物是为着主来做，是为着人来做，人袂记，这点足要紧。你来教会事奉是为着主来咧事奉，是为人，是要互人欢喜。我就为着伊互伊足欢喜啊，毋是啊？明明都毋对啊，你搁互伊欢喜，就害啊，那就本末倒置。人袂记，对就是对，对就是对。所以圣经话啦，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再多说处理撒旦。咱伫世上所有的工作拢甲主有关的，咱来用主负责任，看工作是一个天职。咱毋是为着工作来工作，是讲为着生活来生活，咱是要安怎应用上帝给你这种的差生理你注意看，大家咧提起，定定咧提起，即礼拜所咧讲，有甲顶一届伊讲嘛 ，promise 应允有啊，伊所咧讲，甲顶礼拜所咧讲好嘛。有少仔关系，嘛差不多。有一间礼拜两修理工程，有人咧问工人，你有啥物来做工？头一个就是讲，为了趁钱啊。第二个就是讲就人爱我来做，我就来。第三个讲当然伊有前两项拢有啦但是伊讲伊就是讲，这是为着主来做。因为这是上帝圣地，第三讲是安想，所以修理好势互人会当来做礼拜，做就主最刚的心来表明。是为咱为着主最刚有足最种爸爸叫。当然敬拜上帝有起来到会晓修有人会当方便，有人会直直回应，真欢喜，以后来到这个所在，这个环境，好迄种，咱常常牧师来到下骹看下骹老啥物人做，你牧师讲哪讲，下骹老啥人伊买一支扫帚，到山下底下咱扫帚，甚至下骹来咧整个水龙头，抓。但是咱虽然住伫这个所在，咱这栋楼。出入有但是咱做上帝，今日咱甲做好势，咱甲亲好势，用好势，这一人意啊！今日去咱个教会中间拢足水足好环境，你注意看觅，你家己比较看觅，平时咱去每一个人的家庭，看到迄个水，清气淡淡，你嘛足爱去的，对不对？对不对？你若看到一个某一个，内底伊是安尼，你入去看着种你有来理解你是讲需要嘛？有啊，你家己心里会想啊，对不对？好上帝教会，我讲我伫咧牧会中间，咱伫北部大部拢是公务的，公益事。我伫咧华冈教会，公益事的教会，我逐礼拜拢清清淡淡。教会若是要歹一个衫，拢甲修理好势，教会拢出钱啦。出物件拢去教会足欢喜教会伫这所在，你知无？毋是讲你教会因搬走，毋是安尼。你着要互人感觉讲咱的教会是真包容宽容，所以爱做去讲，你着爱去做，你出物件嘛感觉讲足欢喜，所以
伫咧来到咱这中间，哦，来我摆讲几啊，我摆啤酒嘛，我甲摆啤酒，我嘛甲问好。伊这有兄弟啊，对不对？我哦，恁这阿兄哦，我伊就是安尼啦，伊个个性就是安尼。伊甲我讲伊个个性就是安尼。哦，啊，大家拢看到我结面酒啊，我嘛是甲问好，我平安你好。伊即摆对着我，伊对着我较袂安尼啊，较袂安尼结面酒呢。真正啊，魔术诶，我有安尼做，魔术足侪方式甲方法。我伫教会内底，我咧做工，你嘛是你了解魔术迄种，我有足侪方法。我有啥物袂安尼做？我有我的因素甲目的，我绝对有我的因素甲目的。我有啥物要安尼做，有啥物歹。就是有当咱，吼，有当，甲充满较侪沟通啦，讲迄个认办吼，然后遮无属于个人谈话，你对某者的个性、方式甲方法，应该你嘛足习惯，才对，应该啦，吼，应该。知影无属于做啥物，知影无属于创业，伊要创伊的想法就是应该。应该是安尼吼，所以第三点爱甘心咯。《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哦，你献归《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咱做伙献归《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咱今仔做咧查经吼，咱做伙来查经献圣经吼。有人圣经啊，毋知安怎献，《哥林多前书》第9章17节，哦，我甲咱做伙献吼，第9章17节，第安怎讲？来。我若甘心做这个代志，就有收数；若无甘心，责任就已经交托我。你不管怎，你无欢喜嘛是共款啦。你就是这个责任啊。上帝创造你吼，你做啥物吼？你做啥物就是安尼。你今日足欢喜，做办事到的就上帝已经定定你。你像你无欢喜，这个责任已经交代互你，有安怎吼？所以你来。反正吼，像咱譬如来讲，哦，咱有仔囡仔吼，囝咧教囡仔咧做代志足唔甘，譬如恁囝足唔甘愿的，足唔甘，哦，有啊。当然到尾伊会讲反正伊满职面公是做，不满职面公嘛也是做了，也是一天嘛，伊一工嘛是安尼过，对不对？你拢有迄经验，咱拢有时拢有迄经验，咱教咱的囡仔有吼。时间你一定绝对有迄种的经验，哇！总是，所以这代圣经就安尼了解，安尼理解好啊。总是托付给，你无欢喜你嘛是爱做，欢喜你嘛是爱做。所以这是迄种的，咱爸仔囝迄种的关系。所以上帝甲咱共款爸仔囝的关系好啊。总是托付给，你也无欢喜，因为你将来要去倒转去上帝啊。书记来讲，你足清楚。本册内底就个，你将来叫我任何人拢爱倒转去上帝啊，所以伊世间是暂时，来让互你去深深去思考这本册，然后就咧讲你去深入去思考，世间是暂时的，你安怎改变你的思考习惯，较去叫你为了主要做工吼，所以工作者的态度你必须要甘心，为了主要是种奉献，所以你个奉献必须要出自甘心。咱的工作嘛是安尼，前面第31章，咱先开前面，这在地的富人人13节，来，前面第31章，前面伫倒？你啊圣经甲现中啊，31章13节，伊找找迄个羊肉和马。甘心用手做工，而且佮甘心啊！这富人人，这在地的富人人，论贤富，你知影？正面只要讲论贤富，有啊，最个甘心哦，甘心做工。如果好在有一个老母甘心为着查某囝儿，为着家庭操劳。咱看着，然后无出来讲，你看着这电视，今日。去做做爸母的人，做囝的拢跟圣经咱做冰箱，是毋是安尼？大多数，你注意，大多数的人，哇，咱茫敢看到一个个案，大多数的人，今有足侪做爸母的人，为着囡仔放屎也好，为着囡仔操劳，大多数，不是少数。咱教会开始讲，
知影到这么济人，伊爱菩萨上，这么济人甘心，坐伫遮每一礼拜甘心，咱差不多大概差不多4、50个，平均差不多拢是这所在，意爱来到教会遐听上帝，足意爱来参与，这个是，哦，咱就爱去思考，咱过了前咧讲啊，我若甘心做这个代志，就有收成。甘心来侍奉，就好咱侍奉主，无参与侍奉嘛。这有数的人手第一，时间的关系，伊注意家己啊。有数的人手第七只，所以今仔咱对于教会十种的事工，咱必须要出于甘心度。咱敢有啊？发现有人参与服侍，我感觉足袂够，不得已，甚至啊，足无啥话，开玩笑啦爱感觉真介意通勉强比个真书的5首就是讲啦，毋是出于勉强，是出于甘心，也毋是因为贪财，是出于啦乐，就是爱有谦卑的心，这点不较要紧。因为路加第17章第10节，路加17章第10节，安怎写？所以工作者，这是时间你要抄起路加第17章第10节，咱小可看者但是无书以后咱去圣经来看，所以无书来讲，我无书咧讲的是根据圣经第17章第10节，上帝安怎讲？安尼恁做了一切所犯，只敢讲，阮是无路用的。所做本来就是我应该应该爱去做，这是路加第17章第10节，爱有迄个谦卑的心，有啊。有人要做啥物，要甲学了，要甲创啥，所以事奉主为着治罪，讲最容易发现罪就是骄傲，所以从你来做。有人问奥古斯丁讲啦，基督徒的美德是啥物？伊讲第一是谦卑。第二，佫是谦卑；第三，还是谦卑。这奥古斯丁，奥古斯丁伊安尼回答啦。所以有当，你来注意，教会内底通常足侪做为着做罪工咯，讲我做较济，我做我足不得了安尼，因为讲伊做我足不其实是啊，你看路加17章第10节安怎讲？阮所做本是阮应该爱做，有啥物？耶稣伫路加17章第7节到第10节讲啦，有罗波去做时，转来了竟然有人爱学落伊甲问好，搁爱甲伊讲多谢，当时伊讲啦，我所做本是阮应该爱做。所以路加17章第7节到第10节是比如说咧，所以一个人伊的谦卑是安怎啦？伊认捌伊家己，伊认捌为着做最工是一个本来应该做的，做好的工作不较是应该，做好工作不较是应该，伊无去做着迄种的，得到收入，啊，像得到人学落的时，咱只不过是上帝，所以罗卜听主人的法来做，所以就爱伫做工的中间啦，来持守谦卑。所以无需要讲，咱伫教会内底，特别咱做教会这长者、长辈啦、长级啦，教会这事奉者，你就爱，拢就爱谦卑，谦卑甲顺服。谦卑甲顺服，这个功课你今仔学习。你若无学习，你注意看，教会拢耶稣教会啦，若无伫咧今世得到百倍，你伫咧来世啊，会得到永远活。咱来看迄真侪人去天堂搁转来描述迄种的，伫咧天堂迄种的永远活迄种的，你来足明显起来。然后想想讲，世间真正落苦，真正足落苦。咱来看伊迄足个见证。那马可第10章30节，伊是马可第10章30节来讲。咁，佮继续讲啊，就是圣经在就是对这个，马太第10章41节到41节来讲啊啦。讲人因为先知的名来接受先知，所以这个先知所得到的收数；人因为义人的名接受义人，所以得到义人所得到的收数。无论是咩人，因为门徒的名将一杯凉水，或者细囝内底一个啉，我实来甲你讲，这个人袂
无得到就像伊会得到手术，因为头前咧讲，伊在无看见牧师来了，咱到无反正到这，无论牧师今日伫这所在，我6点了，无能以后，牧师就继续啊，啊，搁有外界牧师来，每来讲牧师了解，爱好款来对参考者，因为上帝路讲，啊，你看见遐你都袂听。对传教者，你一定爱实实在在好款待，唔通介计较。对牧者、写牧者是恰恰，是咱正爱讲。所以你看，这个圣经在内底有，甲你对头到尾讲到就尾，大到细有，就是到尾拢你甲迄个一个小小的水，哦，迄个细囝内底一人会啉。我实在甲你讲，耶稣讲啊，这个人袂得到手术，伊会得到手术。绝对得到手，绝对得到手术就对了。所以来讲，历史的中间你注意，真正你大人你跳舞者，你哦，绝对拢大甲四五较少。你就注意去看历史的中间，无数个大家来讲，看一个咱信仰的节目，你好来参考，好来看。有当时咱咧期待并不是手术，其实所以来讲，手术的天理搁较有意义。就像头仔牧师话，伊看一本节目，等于到迄个所在，哇！伊讲，哇，这个真是水啊，比这地面上100倍啊！地面上你也讲去加拿大咯，啊，你水的所在，迄个什么湖啊？哦，啊，甲迄个冰原哦 ，ice field， 这么水，迄个足水，啊，迄个河拢安尼足难。伊讲啊，去遐看迄个所在，比起来佫较水100倍，你甲想看觅，你看。迄个天顶遐是偌水，其实手术伫天顶才佫较有意义。马太第5章12安尼讲，恁伫天里手术是大。启示录来9、18讲，既然敬畏你的名的人，连大带小都要得到手术，迄个手术的时间到。既然敬畏你的名，真正来到上帝。操练敬畏上，哦，手术时间到。你看启示录操练，你家知影启示录，有咱做伙天后最后哦，咱启示录11章18节，安怎讲？启示录11章18节，外邦发生你的受益啊，领导，审判死人与哪讲？你的萝卜众生力，甲众圣道。哦，你的萝卜正先知甲正圣道，既然敬畏你名的人，连大带小，这个手术的时候也到了。哦，这个手术的时候也到，你败坏世界人的时候也到。你就用生命去思考这段圣经啦。哦，爱天气哦，你就要注意哦，所以咱就要好好为主对讲啦，好啊。服侍上、敬畏上，有数的人手的8节，拢要照所行，一个主的手。你看，有在超越时间的关系，俄罗斯第3章24节，要得到基业做手术。本来我要互咱看，咱超越看，就是了解看。其实这个以外，还有足个圣经的证明手术的真实性。圣经足就是说咧，甲你讲，所以今日你讲做到，主甲你讲出。你来到上帝面前，主拢知影，你咧想什么？你咧讲什么？主遐说他也不知，上帝是无所不在、无所不灵的上帝，上帝他唔知你咧想，你咧讲。所以保罗先生讲啊，人证的是什么？你守的就是什么？无证据，你就无信心。如果咱人无忠心伫主的工，而且咱做工有欺骗、无忠心，就要甲你讲，将来不但你无守住。也会当走过伊的心。我咱主要都看启示录，做启示录内底圣经甲咱足清楚咧，甲咱讲将来你不但无心的，会当走过伊的心。到迄个时阵，要自食其果哦，所以咱来做伙来做对讲，嘛袂记，咱是主精选。咱今日当万民教会哦，咱今日做伙伫即个所在，咱蒙古精选咱的主。
咱爱将一生对主所领受的温顺啊，主就保罗在主最刚的时代，就从这当中记住。像那保罗曾经爱讲这当中，你注意看圣经咧大数录音段哦，保罗曾经拢讲这当中，作为足好的帮助。福音哦，巴拉巴啦、马可啦、以巴波提啦、吼，路加等等这人。保罗曾经话你若有咧查某数录音段做伙查某，你看数录音段拢就不是咧提人，足个多。那摩西需要提人，这人看就做工是无人人这，最开始需要大家做伙来做工。如果一个真正，咱今日青年主流哦，咱这青年，包括大大细细，咱所有咱的兄弟姊妹，每一遍，咱大家做伙来做做工。少年到年老，我每一个时间、空间的中间，我发现无相像的角色注意你帮助我，是重要紧的目的。无论大大细细，我要助你做伙，我要甲助你做伙来做，拢上这是本来。阿免。